这些都是男性内服的药品，您可以随便看一下。这些东西它管用吗？这些都是经过保险公司承保的，是通过卫生部门批准的，对男女性生活质量有提高的作用。你看，这是0038，我已经连续盯了它10天，这10天来它一直连续的在上涨。通过我上一次做通达橡胶的经验，这里边一定有暗桩在操纵，他想吸引股民跟进，然后在一个价位上他就猛地出货往下打压，这一把就挣嗨了。我们只要跟着他做，咱们就挣大钱了。这暗桩是谁呢？姐夫，姐夫，王庆祥，你毕业上哪儿去了？啊，听说你考研了？考什么研？考研我怎么挣钱啊？我现在在恒海证券做，也是搞股票。恒海证券，哦，我听过，是一家大公司嘛。啊，哎，对了，老同学，这次你得帮我一忙。你小子也太不地道了吧！啊，有事儿就来求我了。完了，我请你吃饭，哎，接着咱去桑拿，我买单。先打住，你先得告诉我是什么事儿，我怕我受用不起。这样，咱进去说。田峰，你们月星公司上次在通达橡胶上可是大赚了一笔。我听说你小子可是立了汗马功劳，小子现在在你们公司挺牛的，连你们老总都听你的。哎，我们公司最近在做一桩生意，资金周转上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你能不能帮忙拆点资给我们？几千万都成啊！我们只周转5天，完了之后就还你，利息按半年给你算，借5天的钱算半年的利息，怎么样？这个条件不错吧？条件挺丰厚啊。哎，是什么生意能够让你们公司不计血本的想借钱呢？啊，一桩大生意，不过有点紧急。你们公司是不是在做哪只股票？不是别的生意，是不是0038？不是什么0038呀，我听都没听说过。我们公司在做房地产生意。你们一个证券公司做哪门子房地产呢？啊，再说了，做证券的能不知道0038吗？啊，这2天来只有这0038一只股票是一枝独秀，一路攀红。庆祥，如果你真想撒谎呢，应该把自己的话先编圆了再说，是不是？我们俩可算老同学啊，在学校关系咱不错。你要借就借，不借就不借，干嘛老像审犯似的审我？你急什么呀？我又没说过我不借，但这事儿我得跟我们老总商量商量吧。哎，这事儿啊，你还真得跟你们老总好好说说。半年利息你们要嫌少啊，我们老总说了，1年都成啊。这样，咱俩吃饭去啊，然后桑拿。我今天还有事儿，我就不去了。那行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我会等你电话啊。走了。薛总，怎么？从今以后不叫我姐姐了？对，从今往后我就叫你薛总。这样也好，这样我们就是利益关系了。其实呢，在市场经济中，最牢靠的就是利益关系。什么朋友关系、老同学、老同事，甚至是夫妻关系，通通都是不牢靠的。不要多，只要1万块，就可以让你交往了20年的朋友，在1分钟之内就背叛你。只有双方利益紧紧绑在一起的关系，才是最牢不可破的。
照现在的话说，就是双赢。你说吧，什么事儿？我想请求公司批准我动用1个亿的资金，行吗？什么事情要用这么多钱？1个亿？我打听到一个商业机密，可以说是一个正在进行当中的商业机密。如果我的估计没错的话，这1个亿在短期之内可以获得8、9千万的利润，但是我有一个条件，我要1000万的提成，你同意吗？你要1000万？你真敢要啊？我就要1000万，你同意不同意吧？我要不同意呢？我就不干这件事儿，你1分钱都挣不着。秦建峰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势利了，而且这么贪婪？这不是你告诉我的吗？咱们现在是利益的沟合，没有利益，我为什么要为你干？既然是追求利益，我就要追求最大限度的利益。为了追求最大利润回报，我可以不择手段，可以当面是人背后是鬼，可以攻于心计。你忘了吗？不是你让我亲眼看见你是怎么对待你自己的婆婆的吗？你学得倒快啊！你教得好啊！你能不能先告诉我，是什么事情，一下子就能挣那么多钱？你得先答应我，到时候会给我这1000万。秦建峰，我是你领导，你是我雇员，你有什么事情就应该告诉我。你要这样，我随时可以炒了你啊！你炒不了我，你炒了我只是为了解气，但是你会失去一个能够挣好几千万的一个大机会。你不是跟我说过吗？做咱们这一行的是做大事的，如果是为了解气或者报仇去做一件事，那就太低级和愚蠢了，对吧？你说的对，建峰，你先告诉我好不好？你先告诉我，咱们可以商量嘛。给钱，给多少钱，都得看情况，相互商量，是不是？不行，我现在不能告诉你。为什么？如果我现在告诉你，你拿着我的计划和方案去实施了，赚了钱不给我，我怎么办？所以你必须得先答应给我这1000万，还要立一个字据。你现在也学会攻于心计了啊？不都是你告诉我的吗？这个世界上什么都可以相信，就是别相信人。好，我答应你，给你1000万。要是这个事情真能赚那么多的话，那你现在可以告诉我了吧？不行，你得先给我立一个字据。嘿，建峰，你可来了！哎，这借钱的事儿，钱没问题，不过我得见见你们老总，跟他谈谈。没问题，我们老总在上面等你呢。走。请。秦先生嘛，建峰，这是我们李总，李东海先生。啊，请坐。坐。请。邢先生，情况庆祥都跟您说了吧？我们公司也是因为眼前有一单大买卖，所以资金周转有些困难，还得请贵公司多帮忙支持一把。有什么条件您尽管提，咱们可以商量。李总，我能不能问一问，贵公司是做的什么样一笔大生意呢？这是商业机密，邢先生，您也是生意场上的人，我想这点您一定能够理解。李总，恕我直言，你们是不是在炒作0038这只股票？谣言，绝对没这回事儿。建峰，真的没有这回事儿，真的。你要是不相信，那我就带我们李总跟你发个毒誓。
如果我们公司要是在坐庄恶炒那个什么0038股票，那么王庆祥出门就让车撞死。怎么样？这下你相信了吧？庆祥，那你这2天出门可真得小心了，别真的被车撞上。哎，你要是这么发誓的话，那我可就把你跟我说的话，我今天当着你们老总的面，我全都公开出来了。我跟你说什么了？昨天不是你来找我，跟我悄悄地说你们公司现在正在炒作0038这只股票，啊，说你们已经投进去很多钱了，这股价一个劲儿的在拉高，眼看着股民们都被你们诱惑的挺不住了，纷纷准备跟进来。所谓买涨不买跌嘛。可这个时候你们没钱了，所以你们打算向我们借钱，准备再投进去1个亿，把股价继续的往上拉高，让股民们彻底的都挺不住，全都跟进来，全都来买你们的0038。到时候几10个亿、几百个亿的钱全都涌进来了，到那个时候你们猛地一出货，往下打压，把股民们全都套住，这个时候你们就挣嗨了。这是你亲口跟我说的，啊？这。我什么时候跟你说这话了？你昨天跟我吃饭，你喝了点酒，你跟我说的。你放屁！昨天我们什么时候吃饭了？我叫你去吃饭，你压根就没去。哎呦，庆祥，你做人可不能这样。这男子汉大丈夫啊，说过的话，做过的事，咱们得敢做敢当啊！啊，哎，李总，我真的没这么说。公司这么大的机密，我怎么能告诉他呢？怎么样，都承认了吧？李总，您就别瞒我们了，全都承认了吧？啊？好，我承认，我们公司在做0038这只股，我们没钱了，我向你们借钱。事情现在特简单，我借你们钱，借5天，周转一下就行，利息我可以还你1年，甚至2年。你说吧。这1个亿呢，我们公司都准备好了，不过利息，我们1分都不要。那你要什么？我们要拿这1个亿参股一起炒作0038，到时候挣了钱大家一起分。你也太黑了吧！你知道当初炒0038这只股我们投了多少钱？我们投了8亿3千万。现在我们把仓建起来了，眼看就要收了，你愣要挤进来坐庄分红，这桃子摘的也太简单了吧！邢建峰，你们这样还不如去抢银行算了，那来得多快啊！可是你们现在没钱了，你们只差最后一哆嗦，你们需要我们。好，这钱我们不借了。天下有钱的公司，不止你们一家。王庆祥，送客。邢建峰，走吧。李总，今天这钱你们借也得借，不借也得借。你们这庄让我们做也好，不让我们做也好，我们是做定了。凭什么？如果你们拒绝和我们合作，那我们就会把消息散布出去，就说你们在恶炒0038，想把广大股民的钱全都套进来，然后你们挣大钱。我把这个消息散布出去，我想你们已经投进去的8亿3就会全部打水漂啊！孰重孰轻，李总，你好好想想。好了，李总，我等你电话。邢建峰，你给我站住！你小子真不是个东西，我没想到你变成这样。好，咱俩从此绝交，以后再也不是同学。庆祥，进商场就是走江湖，我现在是人在江湖身不由己啊。看在我们俩毕竟是老同学，而且上下铺一块睡了4年的份上，我给你一句忠告：如果你还想干这行，就不能相信任何人，也不能可怜任何人。好，还是那句话，你跟你们老总说一声，我等他电话。
就是这个呀。咱不是有钱吗？那10万块钱你取出来花吗？那是你的钱，离婚以后你全都拿走。离什么婚呢？好，那即便是离婚，那这些钱我也全都给你。我不稀罕，我就是饿死了，我也不花你的钱。你别生气。你看你这些日子，脸色都成什么样了？再说你刚打完胎，更应该注意自己的身体。那件事儿，我已经向你赔礼道歉不止一次了，全都是我的错，我对不起你。可我原本也不是那么想的。那你还是被逼的吗？你要是不愿意，谁能把一个大男人捆在一个女人的床上，去跟她睡觉？说的难听点儿，你要是死都不愿意，那事儿能成吗？你骗谁呀？你要这么想，我也没有办法，我无话可说。这件事的前因后果，我也不能跟你说，我也不知道怎么才能说清楚。你根本就没什么可说的，你还说什么呀？那我什么都不说，但我只说一句，我本来不是这么想的，我只是想能够多挣一些钱，都是为了咱俩，为了咱俩能够过上更好的日子。咱们实在是太穷了。欣欣，欣欣，听我一句，咱俩别离婚，你也别分是你的钱还是我的钱，那10万块钱你尽管花，就是花光也无所谓，因为很快咱们就会有很多的钱，我能挣到1000万，1000万，真的。如果我没计算错的话，可能明天就会给我打电话，这事就能敲定。1000万也是你的钱，跟我没关系。不是咱俩的钱。我想好了，只要能挣到这1000万，我就不干了。这事儿不是人干的。我要带你走，我们去一个新的城市，一个没有人认识我们的城市。比如说去珠海，那个地方山清水秀，咱们可以买栋房，然后买辆车，还要生个小孩，最好和以前一样是个双胞胎。咱们好好的过日子啊，重新来过，行吗？欣欣，晚上别让我走，行吗？不，你就让我留下吧，啊？不，欣欣，不。我一想到你背着我和别的女人在一起，我就恶心。你给我走，你给我走！你怎么在这儿？你跟踪我？我关心你。走吧，回家。回什么家？回谁的家？当然是我的家了。啊，以后也就是你的家。一个女人死活不要你，另外一个女人张开双臂欢迎你。走吧。赵琴，我不是跟你说过了吗？我这一辈子爱的女人只有霍心一个。
不管他现在对我怎么样，你就不要浪费时间了，好吗？你就对我一点都不在乎？那你为什么要亲我？只要霍星还活着，我不可能对别的女人有感情。金芳，你上次拒绝过我，我就想，算了，不就是个男人吗？大街上电线杆子和男人有的是，我赵琴到哪儿找不着一个好男人？干嘛这么下贱，死乞白赖的求你来爱我？我本来想退出了，再也不纠缠你了。可是我做不到。真的，我做不到。我承认，我有过许多男朋友，可是唯一让我动心的，只有你。就是你这股劲儿，对我爱答不理的，不像有的男人，只会对我献殷勤。你这种劲儿啊，让我放不下、甩不开的。我都奇怪我自己为什么这么喜欢你，真是上辈子欠了你的。建峰，你就不能分一点爱给我吗？是绝对不行。我不想骗你，我真的是不爱你。我最后一次求你，你就一点机会都不给我？不。你说过，只要霍心活着，你就不会对别的女人感兴趣。好，我就不让她活。你敢？你看我敢不敢？你别把我逼急了，逼急了我什么事儿都做得出来。赵琴，你要是敢对霍心怎么样，我杀了你，我真敢。薛总，您调教出一位好员工啊，所以贵公司能大把大把的赚钱。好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两家就联手做0038这只股，由我们公司的邢建峰、赵琴和你们公司的王庆祥联合做操盘手，在一线操盘。邢建峰做3人小组的组长，具体负责。当然，我和李总呢是总负责。不过有件事我要强调一下，这件事情必须高度保密，只能限于我们5个人知道，哪怕是我们自己的家属和亲朋好友都不能说。如果这件事情有一丝风声传出去，让股民们怀疑，不跟进来买我们这只股，那我们两家投进去的10几个亿，就一风吹了。我也想强调一点，这件事要是搞砸了，我李东海只有死路一条。谁要是把这个消息泄露出去，我死了，我也把他烧上。你们3个都听明白了吗？明白。明白，明白。李总，那咱们就抓紧做吧。好。薛总，我们又来找你了。
王主任，欢迎欢迎。咱们找个地方谈谈。行，那去我办公室吧。好的，李总，那咱们再见了。就这样。王主任，请。好。怎么，你们还要查通达橡胶的账啊？对，我们还要仔细查一遍你们橡胶轮胎的所有国内外销售账目。上回这位任小姐不是已经查过了吗？并没有查出什么问题来啊。薛总，有群众一再反映你们轮胎销售有假，所以我们必须调查清楚。查嘛，无非两种可能：一是确实有问题，二是通过严查证明你们是清白的。我们当然希望是后者。薛总，难道你不希望由我们来证实你们是清白的吗？我当然希望。那由谁来查呢？还是这位任小姐吗？对，还是由任敏同志负责。王主任，我好像上次非常明确地跟你提过，希望她不要再介入了。薛总，我也明确地告诉你，这件事并没有进入司法调查程序，所以也就不存在让谁回避的问题。至于派谁来嘛，当然是由我们根据工作需要决定的了。薛总，你是不是怕我呀？我为什么要害怕你呢？那好，薛总，你知道最严格的检验员是什么人吗？就是你的对手。如果由你的对手最后查证出你确实是清白的，那么你的这份清白不是显得更有分量吗？所有的人都会无话可说。如果你确实没有什么可惧怕的话，薛总，你不希望由我来为你的清白证明增添分量吗？那好吧，我们反正是很坦然的，你们查吧。主任，还查呀？上回我查了，没查出什么问题来啊。查，不过目前去荷兰查国外销售账目不现实，重点还是放在国内这一块的销售上。记住，反复仔细的查账，往往能撕开一个案子的突破口。紧张什么？走吧，先吃饭去。没事啊。小姐啊，给我们来1斤水饺啊！好的，马上去跑。薛总，您至于吗？您10几亿大公司的老板，今天又谈成了这么一大笔生意，您就请我们像这种地方来吃啊？您去全国证券公司打听打听，有上这种地方来吃饭的吗？怎么没有啊？我就常常到这儿来。这是送你们的2个小菜。好。要不先来2个凉菜了？哎呀，你们这儿的菜怎么都那么贵呀？行了，我们先要这个吧。那要不来个夫妻肺片了？不贵，才4块钱。不用了，反正饺子啊，本身饭菜都有了。薛总，才4块钱，您至于吗？真想当焦裕禄啊？邢剑锋，你别冷笑，我告诉你，这才叫大将风度。当个焦裕禄有什么不好啊？你看他常年就穿1件毛背心，还是破的，这样的形象，人家会嫉妒和眼红他吗？我告诉你们，情愿让人可怜，也别让人嫉妒。让人可怜，损失的就是一点自尊心，但你能安全的活着。要让人嫉妒啊，也许这条命就没了。这几句话就是我送给你们俩下饭的菜，这道菜价值千金吧，快吃。那薛总，现在证管办盯我们盯得这么紧，我们这0038还做吗？当然做了，干我们这一行就是虎口夺食，挣每1分钱都不容易，都得冒险。至于查账嘛，让他们查去吧，那么多的账，就是核实一遍也得几个月呢。
哦，证管办那边啊，还得做点工作，尤其这个时候啊。明天我到百货公司再签一份合同，咱们这回啊得做得狠一点。上次呢，我们在你这儿买了100多万的货，今天我亲自来，又带来了一份1000万的合同。啊，今后5年，我们月薪公司所有的办公用品和职工福利用品，都在您这儿买。你要是同意，咱们就签个合同。1000万？对，你同意吗？不同意，不同意他有病。是1000万，谢谢啊，10年我也赶不上这么一大单生意呀。薛总，真是太谢谢你了。啊，苏琴，你看看人家薛总，多大度啊！你看你们老王，上次当着人家的面儿，本来说的好好的，人家薛总呢，也老老实实的把钱打过来了，把货提走了。你们老王可是翻脸不认人了。你看人家对咱们还是这样，一把又把1000万的合同给了咱们。我们家老王这人，哎，薛总，对不住啊。没什么，他这也是工作。那咱们就签合同吧。哎呀，这下可好了。也该下班了，经理啊，我也该回家给我们家老王做饭去了。等，苏琴，从今天开始，咱们俩换车开，啊，你就开我的车。哎呦，我怎么能开您这么好的车呀？不行不行，能开，苏琴呐，你现在可是咱们单位的姑奶奶，哎，不，祖奶奶，哎呀，1000多万呢，啊，公司以后可全靠你了。你看，如果我是台车，你开我都行啊。吴厂长，请把你们所有国内外的产品销售账目拿来，我们看一看。哎，上次不是看过了吗？哎，怎么还查呢？上次不是没来得及仔细看账吗？看看账，大家都放心。那一笔一笔的可就多了，你们几个星期也看不过来呀。没事儿，从今天起，我们的小任同志和这位财务稽查员就住在这儿了。几个星期看不完，那就1个月；1个月看不完，那就2个月，总能看完的。那好吧，你们要看，那就看，我去告诉会计给你们备账啊。不过，哪怕你们就是看1年，最后你们还得说我们是清清白白的。但愿如此。小姐，我来1盒那药吧。哎，我跟你说个事儿，你可不许骂我。爱还爱不过来呢，我骂你干什么？什么事？说。今天啊，我又和月薪公司签了一笔购销合同。你怎么又？我不是跟你说过，他们是有目的的，不让你再跟他们打交道了吗？你看，我一猜你就得说我，可这是1000万呢。现在商场都这么不景气，货都卖不出去，上哪儿揽这么一大笔生意去啊？而且我现在又是经理了，我得做生意挣钱啊。我不挣钱，我底下那些员工怎么办？我没办法。哎，老王，人家月薪公司要是没什么事儿，你就别查人家了啊。
苏秦呐，你就别当这个经理了，好不好？为什么？我一直怀疑啊，你们公司提拔你当这个经理是另有目的。现在看起来，我的估计没错。有什么目的呀？说白了，就是因为我在当这个政管办主任，有人就想利用你来影响我。苏倩，听我的话，咱不当这个经理了，啊，还当营业员，好不好？我不，你说不让我当，我就不当啊。你说让我当营业员，我就得站柜台卖货去啊。我这个经理是我们公司任命的，公司没说撤我，我就要当。我说不让你当，你还就当不了。商业局总管得了你们公司吧？明儿我跟商业局局长老刘说一声，他下个命令就能把你给撤了。你怎么能这样对我呢？你明明知道我过去受了那么多委屈，我才要争气当这个经理的。你可倒好，不但不帮我，还要这样对我，你也欺负我。苏姐，还真生气了。别生气，别生气，有事咱们好好商量啊。那你就得好好帮我，当好这个经理。008涨得厉害呀！昨天停市还是19.1块，现在已经19.8块了。这0038又涨了11个涨停板，我看这是有史以来创纪录的第一次。前我要是买进1000股的话，到今天把它抛出去，转手就是2、3千块钱。我看还能涨到30、40块都有可能。哎，大江，你是炒股的老前辈了，你看这还能不能再涨啊？你说句话呀，到底是买还是不买？对，大江，你是老经验了，你说句话我们都听你的。我怕这是个套，庄家在操盘炒作，咱们一跟进去，他来个出货打压。价位直线下跌，咱们想收都收不住，再来11个跌停板，咱们又都被套死，那怎么办？您说句话。我这一年是被庄家整怕了，我先不买。你看又涨了5分，看这样子还能涨，我不管了，我先买1000股的0038。我也得买1000。别问我。霍鑫，赵，啊。我比你大，喊我姐吧。哦，小晴姐，你找我有事儿啊？没事儿，下班了，找你来玩。哦，我得回家。你那个破家有什么好回的？一个人清锅冷灶的，走走走。地方真豪华，这地方是不错，洗浴、健身、餐饮，什么都有。我经常上这地方来玩。啊，那这得花多少钱啊？所以说，霍鑫，人得拼命挣钱啊，你也得赶紧挣。钱，我现在倒也不是特别想挣，我们也有点钱。建峰他挣了10万呢，要是过日子的话，这个钱也够了。那你们还离不离了？不知道。霍鑫，你听我说啊，不管你和邢建峰以后怎么样，你们俩将来还在不在一起，你都得自己挣钱。这男人啊，男人再有钱都是男人的，而且这男人有钱就学坏，甚至有些的男的没钱就开始学坏。哎呦，我说这话你别不爱听。我这人说话直，我说的这有些男人当中，可就包括邢建峰啊。你这话说的对，他还没挣多少钱呢，他就已经……所以说，男人是最靠不住的。一个女人要是经济上不独立，完全靠男人挣钱，想提高自己的生活质量，哈。那这个女人可就惨了，一辈子绝对是水深火热的生活。男人是最靠谱。
我就不靠男人，我就生活的挺好。我也不想再靠邢建峰了，尤其是他干的那种事儿以后。所以说，霍心，你得自己挣钱啊。我说的这个挣钱可不是挣工资啊，你怎么着也得给自己啊，挣套房子，挣辆车，最起码你心情不好的时候，有钱能到这种地方来放松放松吧。人得活着生活质量，你不能光活着，光活着有什么劲呢？可是，我怎么才能挣到那么多钱呢？你炒股，好多人都炒股挣的钱。可是我也不会炒股啊。我可以教你啊，我就是干这个的。可是我也没有钱，炒股是需要本金的，对吧？哎，你不是还有那10万块钱的吗？那是邢建峰的钱，我才不动他呢。你傻了，霍心。根据法律，夫妻关系续从期间，不管谁挣的钱都归双方共有，这是一。二呢，他现在已经对不起你了，他理应对你做出补偿。哎，按照新的婚姻法，就算是真离婚啊，有过错的一方也必须对无过错的一方进行补偿，分家产都该多分。你干嘛不花他的钱？对呀，那我就把那钱给花了，谁让他先对不起我的？这就对了。不过10万块钱真是太少了，10万块钱本金离你那个挣套房子、挣辆车，真是有点遥远。10万块钱也就挣个什么买衣服、买菜的钱，那都是那些平常炒股的小散户玩的。本金多挣得多，本金少挣得少。这样吧，我再给你20万，加上你原来那10万，一共30万，你拿去炒。小琴姐，这合适吗？合适，谁让我是你姐呢？这就20块3了。昨天我要是下决心买它1万股，到今天抛出去，转手就是5000多块。你看还能涨，这0038弄不好一连涨几个涨停板，哎，都是有可能的啊。大姐，买不买？过去吃没地儿。飞机，我给我一朋友打电话，他就是搞股票的。怎么样，通了没有？这样吧，我去他公司找他。